站住！丞相病了。是啊，丞相得知张苞将军伤重而亡，悲痛欲绝。昨天去陈仓的路上又淋了雨，回来就病倒了。这可如何是好啊？曹真上任之后，攻势日盛，三军都等着丞相调兵遣将呢。丞相醒了，请列位觐见。遵命。还有，让各部回营收拾行装，做好归师的准备。三日之后，黎明启程，陆续撤回汉中。敢问丞相，这次撤兵是诱敌，还是真撤啊？当然是真撤了。医者，我的身体实在支撑不住；二者，雨季将至，那时道路泥泞，粮草难以转运。与其撑到那时无功而返，不如现在就撤。那攻陷的城池如何处置？不需要了，都放弃吧。陈仓也要放弃吗？大军撤后，无需粮道。可是丞相，陈仓城下我军阵亡了上万的将士啊！我知道陈仓来之不易，可是大军都撤了，陈仓一座古城如何守得住啊？王平啊！末将在。大军撤后，你率20000人马在陈仓道口设伏，三日之后再撤，谨防曹真来袭。遵命。丞相，退了吧。副帅，昨天半夜起，南边各城邑纷纷腾起烈焰，天亮后儿亲自领军前去打探，发现蜀军正仓皇而退，沿岐山大道返回汉中。诸葛亮为何退军？孩儿出师也不解，因此我率轻骑追杀10余里，拿下了几个落单的蜀兵。拷问后得知，原来诸葛亮病危了。病危了？嗯，病危了，病危了。钟达，你说诸葛亮是真病还是假病啊？这个蜀军他是真退呢还是假退呢？这个嘛，副帅，儿认为诸葛亮真病假病并不要紧，关键在于
蜀军是真退兵，还是诱敌之计。少将军以为诸葛亮是真退军还是诱敌呢？诸葛亮用兵谨慎，他若真退，必然会在陈仓道口设下伏兵，等大军回到蜀境，伏兵才会撤去。我军不需追杀，只需前往陈仓道口点烟一下蜀军留下的火灶，便知其详。如何知其详？军中造饭查这十人一灶，如果蜀军留下的火灶过千，则证明有万军在此埋伏；如果没有火灶，或是火灶不多，则证明蜀军没有设下埋伏，我军则可放心地收复陈仓了。少将军深通兵略，所说极确极明，老夫敬佩不已。各位将军，本都上任时曾夸下海口，说半月之内必能退敌，本都失言了。本都失言了，本都上任已经18日了，哎呀，晚了整整3日，整整3日啊！大都督兵危所致，诸葛亮落荒而逃啊！大都督，大都督，用兵如神呐！听令，曹爽率前军，郭淮殿后，本都自提中军，依次进兵，收复陇西各城邑。遵命，遵命。父亲，这是晋书托运粮官带来的。他捎话说，秋雨将至，雍凉苦寒，让添件棉衣，千万别染上风湿了。你看，这丫头是个贴心人呐，好生温暖，好生温暖。曹爽归营了吗？还没有。你要记住，曹爽之才远在其父之上，日后你要好生赞扬。别报，别报，少将军回营了。父亲，曹爽斩获不小啊，他们的马腹下面全挂着蜀军头颅。如此看来，诸葛亮真的退军了。李将军，王平啊，吃亏了吧？别提了，我在陈仓道埋伏了足足有5天，可是一个卫兵都没有来。正当我准备撤退的时候，魏军从东边冲杀而至，我就赶紧挥师迎战。可没想到，从西边又杀出几万魏军，这一下子我被两面夹击，腹背受敌。这魏军领军的将领是郭淮吗？不是，是曹真的儿子曹爽。曹爽？他不是个纨绔子弟吗？也能领兵打仗？嗨，这曹爽可叼着呢，要不是我的弓弩手拼命放箭，恐怕他就断了我的退路了。这曹爽还真够精明的，居然能绕过丞相的伏兵再回头杀来。是啊。怎么，丞相病好了？不是丞相的病好了，我早就看出来了，丞相根本就没病。拜见丞相。
拜见丞相。过来说话吧。启禀丞相，末将折损了5000军士。魏军到何处了？他们的前军已经进入陈仓城，武都、阴平和下关等城也都相继落入他们之手。丞相，其他城池并不可惜，唯独陈仓是不得，他扼住了我军的粮道。再说丞相也并非是真的想退兵，如果连陈仓这种地方都拿来诱敌深入的话，那代价实在是太大。魏爷，你不就是舍不得陈仓吗？也罢，就算我向你借的，过不了多久本相还给你便是了。末将与师帮丞相恕罪。坐吧。我之所以下令将所有粮草改屯于岐山大营，就是因为那里地势高。但我没想的是，今年的雨季比往年迟了7-8日，现在看来雨来得晚必来得大。陈仓地势低洼，大雨之后必会积水数尺，魏军粮草辎重陷入水中，他们战斗力最强的西凉萧纪更会大打折扣。魏延啊，战机要看天意，天意所致，你想不胜都难。禀大都督，要塞陈仓重回到我军手中。好。郭槐，在。你即刻替本都督写一道奏表，上奏朝廷，我军奋勇杀敌，日行百里，一举摧毁诸葛亮30万大军，胜利夺取了陈仓等10座城池。在下这就去写。别急啊，郭槐，还有啊。少将军曹爽亲率铁骑斩杀蜀军30000有余，并率先杀入陈仓城中，请朝廷加功行赏。仲达，我看这道奏章还是由你来拟写吧，你写更有说服力。尊大都督命，在下写就是了。那就多谢了。陈仓真是个屯兵的好地方啊！郝昭在这儿做了半年将军，把这城墙筑的比洛阳城墙还厚，他真是个智勇双全之才呀！可惜死得太早了。父亲，你真要替曹真写表彰，向朝廷邀功请赏？为何呢？我已经答应了。你知道表彰一上去是自取其辱，百官必然大哗。为何？父亲兵败，被曹真取而代之，而曹真一上任立刻转败为胜，这样一来陛下会怎么想？百官又怎么想？他们一定会想，司马懿这个人不像是英布郎氏之徒啊，他多么虚怀若谷，多么宽宏大量，他和曹真已经尽释前嫌，
县正同心同德为国赴难呢、啊、父亲，而不是说笑，而是说真的。我也跟你说真的，陛下一定会这样想，特别是等我的表彰到后，紧跟着曹真的拜报就到了，陛下更会惊讶。咦，这刚刚司马懿还在为他邀功请赏，这怎么又败了？真是烂泥糊不上墙。父亲是说曹真会兵败，而没看出曹真的败相吗？父亲，还是那句老话，祸兮福所依，福兮祸所伏。哎呀，父亲，你就别跟儿卖关子了，你快教我吧。不教，自个儿琢磨吧。本都人马陆续而来，兵马越来越多，陈仓城小恐怕驻扎不下，本都邑应将几十万人马撒开来，分到各城驻守。仲达，你看如何呀？大都督安排甚为妥当。那好，亮。陈仓乃咽喉要地，本都督亲自驻守。仲达，你引一军驻守阴平。遵命。郭淮，在。你率本部驻守武都。遵命。孙礼，在。你率两军驻守东边黑石城。遵命。仲达，表彰可曾写好啊？请大都督过目。哎，仲达，多谢多谢。父亲，父亲让儿打探军情，儿都打探清楚了。龙溪各城，凡是被蜀军放弃的，都已经大火焚毁了，只剩下了残垣断壁。大军退去，自然片瓦无存。这我早料到了。只是这诸葛亮，为什么单单留下了陈仓这座最大的城池呢？陈仓是咽喉要道，兵犯雍凉的必经之地。诸葛亮之所以留下他，是为了以后再取陈仓。就这些啊？就这些？莫非还有别的？你再想想。孩儿想不起来。这么简单的事情，到今日你还看不出个玄机，真是迂腐一个，无可救药。苍天哪！我司马懿胜曹真多矣，可我这侄儿却输曹爽多矣。父亲，喝杯热茶吧。不喝。父亲，其实儿早就参透玄机了。当真？千真万确。说我听听。诸葛亮之所以留下陈仓，就是为了给曹真驻军。陈仓地势低洼，大雨数日以后
必会积水盈池。到那时，我军的战甲就会泡烂，粮草会生霉，辎重也会损坏。等到天一放晴，蜀军再来攻时，我军必大败。而诸葛亮最有可能弃其他各城于不顾，集中优势兵力，专攻陈仓，专心操阵。大都督，陛下又为你增加了5000担俸禄，随赠良田3000亩，佃农1000户。恩宠之重，我朝自开元以来，还没有一个大臣敢与你相比。陛下真是龙颜大悦呀！哎呀，陛下这人呐，虽是年轻，倒也赏罚分明啊。陛下也夸了司马懿几句，哦，说他与大都督你啊，同心同德，对大都督也是心悦诚服。哎呀，心悦诚服不敢说啊，不过此人近日倒是乖巧了许多。来人呐！大都督，把陛下恩旨抄写100份，发到各营去，让将士们都看看，皇恩浩荡啊！诺。副帅，你这是去哪儿了？一身都是水。大都督，下官告退。好生伺候着。诺。孩儿刚去前营巡视一番，你瞧瞧这件铠甲。铠甲怎么了？连日大雨，城里到处漫水，排不出去，营帐里也都进了水，把铠甲都沤烂了。父亲，看情形，这阴雨还会持续。再过半月，所有的铠甲都会烂成碎片，刀矛也会生锈。如果蜀军来袭，那可就危险了。哎呀，依你我该怎么办啊？儿以为应该立刻放弃陈仓，率全军退回雍凉。不可！陈仓乃蜀军北犯之咽喉要地，如若放弃，再夺回就不易了。你马上发书朝廷，请陛下下旨，从洛阳、长安、许昌等地转运兵器铠甲来，天一放晴，一切都好办了。但孩儿担心，等不及铠甲兵器运到，蜀军就会回师攻杀过来。还有，屯粮也开始没变了啊！军士们吃着发霉的饭食，怨声四起。现在，我越来越怀疑，诸葛亮是故意留下陈仓，好借上天之力削弱我们。然后，你要是这么说，哎呀，我还真有些担心呢。不过陛下刚刚颁下恩旨，重重赏赐于我，我怎么能就放掉陈仓呢？再等几日吧，你传令下去，叫各军好生守备，城内外要寨都要添兵驻防。去吧。诺。拜见丞相。各部都准备好了吗？禀丞相，全部都准备妥当。众位将军，前番我军与魏军在岐山相持，我算准今年秋雨会多于往年，所以称病退兵，
率全军撤回了汉中，此外还把陇西各处的城邑包括陈仓留给了魏军，让他们在雨水中淋泡了近两个月。据报，特别是陈仓城内曹真所部，战甲沤成了碎片，粮草都已生霉，将士不满，军心动摇。曹真已成为瓮中之鳖，无路可逃了。丞相，快下战令吧，兄弟们早都等不及了。魏延、王平听令。撤！撤！撤！山将军，雨实在太大了，马蹄都陷进泥里了，是不是等雨停了再进军？对，必须赶到陈仓城下等待雨停。传令下去，加快进军速度，凡有违抗者斩。诺，全速前进。滚，再滚。副帅好生安乐。我的爽儿回来了。天气湿寒，爽儿快来饮杯热酒，快给我爽儿倒杯热酒。蜀军正在冒雨进兵。什么？上级探报，城西水里处已发现大股蜀军。多少人？源源不断，望不到尽头。从旗号上看，是属上将军魏延、王平这两个人到了，足以证明诸葛亮不远了。快快退，快退下，快快传令，所有将士上城聚集，诸葛亮来了。遵命。都督，不好啊！诸葛亮把蜀军主力跟精锐都调来攻我了。爽儿，快快派人出城，立刻有守将排阵快来救陈仓。儿已经派人前去了。哎呀，蜀军就要攻城了。怎么回事？完了，副帅，这已经完全被雨水锈蚀掉了，这样的箭射不死蜀军的。来了没有？司马懿，你见死不救，你用兵不重，我要向朝廷弹劾你！我上去上不愿这做，我要认识你！大都督，不好了，破城了，蜀军朝官署杀过来了！弟弟，快让人弟弟！副帅啊，快出来啊！蜀军已经破城，东关西关都失了，只有南门可出。这些服饰是我军哨探用的，父亲你赶紧换上一件，而防止趁乱杀出城去。快！吓跑了！大都督，撤！撤！撤！父亲，千万不要回头，当心被敌军认出来，快快策马！撤！上前投阵！快跑吧！
容易接走。不行，我的腰不能了，不行，你快跑吧，把这杀了我。父亲，你说什么？我是大司马大都督，你当北庄朝廷梦想，祖宗梦想。快把朕杀了我！不行，父亲，不行！来生再见！快把朕杀了我！呀！小畜生，快动手！你看，援兵到了。援兵到了。嗯、谁？司马懿。玉。哎呀，我还以为是贼兵呢，原来是大都督啊！要不我早就赶来救驾了。父亲，大都督无恙否？父亲，司马懿，你，父亲。大都督，赵儿，传副都督令，让将士们安心休整。告诉他们，就说我说的，诸葛亮断然不敢冒犯。把酒肉都拿出来，让将士们饱餐一顿。遵命。国会啊，末将在。我曾替你写过一道表彰，现在你也替我写一道表彰吧。请大都督示下，这道表彰应该如何写？你上奏朝廷，大都督曹真不听司马懿劝阻，贸然犯禁，致使我军兵败，丢弃陈仓等城。大都督曹真抛弃陛下所赐的朝廷服饰，改穿蜀军小卒战服，弃三军而独自逃命，信得司马懿拼死相救，侥幸生还。眼下三军无主，军心动乱，是否言过了？大都督所言，句句都属实情。禀大都督，这道表彰，我要请所有的将军联名上奏。听旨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司马懿忠勇报国，功盖天地。朕应三军将士所请，加授其为朝廷大司马、车骑大将军，兼领平西大都督，统领三军。朕并赐天子剑、锦袍玉带，以壮军威。
臣领旨谢恩。曹真，丧失辱国，本是罪无可赦，但念其伤重而死，朕不再加罪。着其子曹爽故曹真灵柩返回长安，归葬祖坟，钦此。别来无恙啊。尚好尚好，如无我相助，属下能重登大都督之位吗？南阳一更夫，上不知天数，下不明大事，本该偏安一隅，保境安民，为何屡屡逆天行事，强行用兵？如主阿斗愚蠢，莫非如比他更愚蠢？我受先帝托孤之咒，岂能不倾心竭力讨伐逆贼？钟达，如父祖皆为汉臣，久食汉禄，不思报效，反诛篡逆，必遭天谴。我只消羽扇一挥，尔等定当灰飞烟灭。匹夫好大口气呀、啊！孔明啊，听我一言，你我如今都是50岁的人了，天命不永，余日无多。你我与其争斗至死，不如各自引兵班师，安享天年。原来你知道非我之敌呀、啊！既然这样，你且归降于我，我赏你一辆四轮车，你我同归成都见主上啊！匹夫只会摇唇鼓舌，搔首弄计，舍此别无他能。匹夫听着，我魏国疆土强于蜀3倍，你逆天伐魏，匹夫汉书儿永远不能成功。唉，如此看，足下非要一战了。无论是斗兵、斗将、斗阵法，我都不惧你。好，你且布阵吧，在你阵法完备之前，我绝不趁虚进攻。足下认得此阵，别说是我，就是我麾下一偏将也可不知。此乃
浑元一气阵也。你也布阵，我看。在你阵法形成前，我也绝不趁虚进攻。好。值得此战呢。胜负有缘，无咎长。